ポリージャスパー。ID Show 的贵宾大家好，我是 Just Fun Michael。 那我们做的服务是放自行。好，那自行大家平常在路上都看得到，那到底有什么特别？其实我一个做展场规划的朋友，他刚好承接一个日本展览，所以做了一个 PowerPoint 给他的老板。但这个 PowerPoint 做起来看起来好像 OK， 但是当他老板手上被痛骂了一顿，因为他老板看到的是这样子，他老板其实呢没有装这个刊亭流字体，所以光这两个字呢，同样一个字在不同的字体的意涵上面就差别蛮多的。就是大家可以看到，一个是蛮欢乐一个节庆议题，那另外一个是大家可以知道，好 OK， 好，那网页字型在字型上面应用其实是非常重要，因为除了图片以外，字就是一个传达内容的意涵。无论字的排版，你选用字体，其实都是非常重要。这个不是我讲的 ，Oliver 设计大师讲。那但是有一个问题了，就像我刚刚跟大家报告的一个议题一样，开屏留字型你用在网页上会变什么？因为没有人有这套字，可能只有你有。所以你看到的只会是新细名片，你只能用系统字型在网页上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我们在做一个网站设计的时候，图片是一定会做一个选择的。那除了英文以外，其实英文非常多的一个服务哈，微放 service 包含 Google， 中文就只能用系名片吗？那英文标题呢，我们这次是选用 Google 的 Dancing Script， 感觉一个手写的 feel。 那 Google 其实四年以来它推出600多套免费的字型，从来没有中文，因为中文遇到一个很大的问题是字数太多，档案太大，授权困难。那好，那我们今天这个网页中文就只能选用遮放的服务。怎么用我们的服务呢？很简单，在我们的后台里面新建一个专案，例如说我们这是 Idea Show， OK， 建立专案名称，输入你的网址，很轻松的呢，因为我们这次是手写的一个网站，在上面选择手写字体，这个随笔呢是我们新推出的一个手写风格字，将选好的字呢套用在你的网页里，所以设定一个标签 H2 的一个标签，取得 script 以后，其实这个工作已经完成了99%了，复制贴上到你的网页，网页内容不用做任何的变更，神奇的事情要发生了，中文字瞬间呈现，这个是瞬间哦，就是而且这个不是图是字，可以复制，可以贴上，可以被 Google 摄取，所以 SEO 相当的好，完全不会被影响到。看一下可以被贴上这串字型，这是我们的服务，中文微放的一个服务。那好，跨平台浏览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也就是说可以提供 iPad 然后 Android 上面的一个平台的一个浏览体验。那刚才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就是一个中文字明明很大，8到14 MB， 为什么可以在 0.16 秒之内做呈现？其实我们采用一个技术叫 Dynamic Subsetting，网页上面刚才只用到9个字，我们其实不用把10000多个字都给你，所以瞬间呢，我们只给你 5K 的字型大小就可以做到了。那我们平台服务的收费方式，我们以免费为主，那有广告，有限定使用字型，免费字体目前只有20套，但 VIP 可以享受更多的服务，而且我目前提供100多套的一个字体。好，那我们服务的客户包含是台湾、香港，包含香港政府本身有采用我们的方案， KKTIS 有采用我们的方案，尼尔森的繁简体采用我们的方案，新一代设计展、长荣航空等等都是使用我们的 solution， 方案简体的一些网站本身设计也是。然后我们目前服务的客户每个月高达3500万次的 request， 也就是说我刚才的 demo 已经有5000次的服务已经出去了。那这是一个必须，就是你设计网站如果用到中文就必须使用我们的一个服务，我觉得这是一个网络的一个基础建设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那
智放的服务是由三位创办人开始的，除我以外，另外一个是 Poka， 他是在3500万次 request 还能维持0.16秒的一个关键人物。另外一个要介绍一个灵魂人物是 Winston， 在那边操作哈。那他呢，是我们社群行销的一个关键，能够把自行这个议题在一篇文章有百万的一个点阅率，就是他的一个功力。而且非常重要的是，因为去年在社群经营的不错，所以呢，在这方面有出版社邀约他今年会出书。我们这边粉丝团已经23000人的设计师做一个关注了。那我们也准备了，其实我们平常也在做展场自行的一些讲座，免费跟付费的讲座。那最重要的是，其实我们接下来要进军大陆。今年这个月我们会推出手写字的一个新的服务，我们持续耕耘所谓高品质的一个自行市场。谢谢各位。谢谢，哇，太棒了，更棒更棒。只是自行，只是自行啊，其他都没有了。行。好了，那就是人家说创业家都在解决自己的问题啦，对不对？这很有趣，切入点自行。为什么你会想做这个题目呢？因为这个问题一直存在，一直没有人有解决方案，就是持续有人反映说中文字为什么不能用在网页上，一直有问题反映。但是跟那个华康喊话啦，华康，哎呀，华康的在场的，在场应该没有华康，应该没有华康。华康自己到现在还没有推出这样的一个设备，太烂了，对啊，这种公司吗？五十年传统的事情中还没有出这种东西，真的，这糟糕，我们资深代表，好，资深代表，联络一下，联络一下。那我蛮好奇的，其实因为你刚刚也是免费服务嘛，是那什么样才让他就到什么地步他才需要付钱？那这个conversion率是多少？我们是5%的免费的一个转换率。那是其实，在使用者为什么愿意付费？因为用了我们的字以后，能够让他的网站设计一致，而且更高级。间接有利，太棒了！再次感谢一下 Justbox， 谢谢。